南风低气压，水体溶氧降低，要调潜调浮，你是不是也是这样认为的？跟你一样，我以前也是这样认为的。但如果我跟你说这是错的，你会不会打我？但是绝大部分钓友都搞错了，这几种情况钓浮真的不入手底。要说明这个问题，那我们就必须知道南风的特点是暖湿气流，造成的直接影响就是温度升高、气压降低、大风大浪。这是鱼的重要的一个生态环境状态。抛开鱼的生存环境状态谈鱼情，我觉得都是耍流氓。再来说一下鱼的最重要的4个习性，是趋氧、趋温、趋湿、趋安全性，也就是4趋理论。今天我们不做过多的讨论，我们分别对应鱼的4大习性跟南风产生的相互作用，我们来说明钓底的底层逻辑关系。第一个，南风大晴天，太阳直射，温度上升过快，虽然上层与空气接触溶氧高，但是温度也高，会超出鱼的耐受温度区间。短暂上浮后只能退回深水稳定区，减少身体调节耗能。趋温不是做烤鱼。第二种情况，温度平稳，水分层不明显，溶氧量相对北风也会低很多，溶氧上高下低，鱼被迫趋氧上浮保命。缺氧保命的鱼活性能有多高？根本没有能力追饵，接不住饵，飞迁根本无效。底层溶氧低，鱼吃饵口虽然少，但是命中率却比打浮或者说飞迁要高很多。第三种情况，温差很大，早晚水温急剧骤变，白天特别容易形成温跃层，上下水体分层，阻断水体上下层溶氧交互，造成底部溶氧更低。大家是不是觉得鱼会上浮趋氧？错，此时鱼很难适应大幅度升降温造成的温差应激反应，极度不舒适，只能转移水层，退回深水稳定区，降低活动范围，甚至停食。温度骤变超过5度每小时的时候，特别容易引起鱼的应激反应。短时间内温差超过5度，可能直接导致鱼类休克或者说死亡。这种状况下钓浮，你觉得会不会有结果？第4种情况，大风大浪冲刷岸边泥沙，水体浑浊，泥沙含量极高，直接影响鱼呼吸与觅食，鱼都快呛死了。你觉得这个时候鱼还有吃饵的这种欲望吗？它只能选择退回深水稳定区，或者说远离岸边。另外一个，风浪大，流水过快，钓浮根本无法做成留鱼的窝点，达到聚集鱼群的这样的一个目的，白白的浪费我们的时间跟体力。第5种情况，气压突然降低，鱼鳔气体膨胀，造成短暂调节气压失灵的状态，无法维持身体的平衡，只能选择退回气压更高的深水稳定区，以维持身体的平衡，降低身体的严重不适感。第6种情况，风浪过大，风力超过5级，鱼受惊严重，出于躲避危险的本能反应，鱼会退回深水区、回湾区或者说障碍区去躲避危险。第7种情况，太阳暴晒产生很多有害气体，如氨氮硫化物、甲烷，被迫上浮，对鱼产生食欲压制，代谢功能紊乱，并不适合打浮。确切的来说，这个时候你不管是钓底还是打浮，都会很难有渔获。